今天这个膜好涂啊，我一拿出来感觉它就要掉出来了，米老鼠。这个搁冰箱里边拿出来就得吃，不然它就化。嗯，这就有点化了。等这个白霜下去之后，它又拿不住了，烫嘴。我这里边放了点酸奶，颜色看起来就没有那么绿了。嗯，这就软了。哎呀，冻着吃超像生巧啊，像抹茶味的生巧。嗯，这个青汁可爱化了，拿出来三分两分赶紧吃，要不然它就化。20多块钱一袋，一袋是700克，多合适啊，咱夏天冻上之后拿它当雪糕吃都合适。